水分。你看，这就得到了2袋三文鱼的肉泥。上锅，好了，上锅蒸。好了，哎呀，我都看到鱼油了，搅晃。哦，是吧？哦哟，黄色的这是鱼油吧？底下这层应该是脂肪，一个是白的是吧脂，上面这个是油。对，那为什么咱鱼油是透明，它的鱼油是红色的？这个鱼油得提纯，把底下那个杂质滤掉之后呢，上面那个黄色的得去色提纯，那工艺咱做不了了。不过起码我们知道鱼油是通过什么来做的。啊，这是水。